上个礼拜重点就是表单设计啊，那主要是你希望把 Excel 当资料库来用，然后输入一些资料哈，并且可以把资料储存下来，就直接就放在 Excel 里面。另外的话呢，还可以限制使用者一定要输入你要求的这个资料的格式哈。然后这样的好处就是，而且使用者也不能随便更动 Excel 里面的资料哦。那反正它就一定还是可以输入，只是说一定要按照我们要给它的规则啊。那规则呢，也尽量不要弄得太复杂啊。然后只要是资料是正确的，好处就是你之后的话，你就可以不需要说再特别花很多时间哈。为了要去找出那个资料错误，而必须要这个花很多的力气。像我发现很多人其实他提出来问题，我发现其实都是因为前面的资料输入没有做任何的管制，然后以至于说造成很多的资料格式上的问题啦。比如说应该要输入的，一定要输入资料，可是就是没资料，那没资料怎么办？你可能要再去确认一下哦，那个资料到底是什么？很累啊，每一笔都要确认的话，那所以呢，如果没资料，它一定就不能输入，也就无效的动作。OK，那这样的话呢，等于就是在前端就控管好了。好，那第二个就是说，一定要是0到100分嘛，这个而且一定要是输入是正确的是数字，is numeric 嘛，那我们可以透过像 VBA 这样的方式啊，就可以把它做出来。所以上个礼拜的话呢，主要大概就讲这些啦。那其实理论上哦，要了解那个 VBA 里面的表单设计啊，不一定是 VBA 哦，其他程式也这样，也会有表单的设计，因为呢，你一定要跟使用者做沟通嘛，比如说网页的话也有表单嘛，对吧？你打开网页也有表单，手机的话也有表单，因为手机也可以有输入的地方，哦啊，其实这种概念呢都是相似的，所以以后呢，你如果说要换一个环境哦，只是说把这个同样的概念哦，可以把它带过去，只是语法稍微不太一样而已。那之前当有同学会问说，那 VBA 能不能写手机的 App？有没有？跟各位讲，当然不行啊。为什么？因为 VBA 的话是 Excel，它的全称就是 Visual Basic for Application，application 指的就是 Excel 啦，也就是用那个 Visual Basic 这个语言那我们提供的服务就是主要是在 Excel 里面。OK 哈，for application 是指的是 Excel 的 application 哦，那当然 Word 里面也有 Word application 哦，所以有 Word 里面也有 VBA 哦，PowerPoint 里面也有，也就是说各种语言其实都有提供。这样的一个这个所谓的工具了哈，然后我们可以怎么样做出我们要的东西出来哦，甚至在 Outlook 里面也有，比如说进阶版我里面会有提到一个需求说，如果你需要大量去 email，比如说你要把 Excel 里面的档案每天都固定要 email 给某一些人的话，那其实当 Excel 本身是没办法 email 的，可是 Outlook 可以。那你可以呼叫什么？呼叫 Outlook Application，用 Outlook 去帮你怎么样去寄信就可以了。所以有时候VBA 它可以做到，就是说，如果它本身没这个功能，但是你可以借由外部呼叫，可以把它呼叫进来用。像比如说什么，Excel 本身它没有办法做那个网络的爬虫，有没有？那其实还有一个方法，就是你可以把那个同样微软的那个有浏览器是 IE 嘛，你可以把 IE 浏览器把它引用进来，然后去呼叫 IE 里面的功能。那当然做动作都一样嘛，就是反正你每天做的动作，比如说你浏览器打开，输入一个网址到那个网页，那你要看到哪些资料，把那些资料抓到 Excel 里面来。那其实我发现很多人每天都要做这些重复的事情，有没有？但是如果说今天你可以用 VBA 来完成的话，那你可以省掉很多麻烦了，甚至你抓下来的东西自动帮你做。资料分析、做整理，然后做报表，甚至做图出来，视觉化结果，OK，甚至 email 给对方，一串全部做完了，OK，而且甚至是因为像最近那个比较夯的部分，我发现是那个金融业啊，那个 FinTech 3.0，那实际上也有很大的，因为金融业你会发现像股市资料好了，全球股市资料有多少？对，那如果说你今天假如用人工的方式来处理这些股市资料的话，那我想你恐怕没有处理完的一天。但如果你用程式的话，好处我特别强调因为电脑24小时只要不关机，它可以工作嘛，
另外的话，它的速度、它的正确性，对，都是人无法取代的。OK 哈，所以其实有的时候啦，利用电脑，我觉得可靠度有时候反而比人还要更值得相信，因为人会疲劳嘛。那就有时候，像最近的新闻是那个自动驾驶，自动驾驶的那个技术哈，那个影像辨识部分哦，目前哦也慢慢已经甚至超过人可以辨识的物件种类了。也就是呢哈，以后如果把这个结合到自动驾驶上面，应该会越来越可靠。但目前当然还是有在测试阶段了。不过我想哦，有生之年应该也看到，应该它会自己驾驶，而且甚至我觉得会比人来的好的一点是人会疲劳，所以很多那种货车司机啦、公车司机会疲劳驾驶。那一疲劳驾驶不得了，我发现蛮恐怖的。像新闻一看，那个货车司机因为打个瞌睡哈，那下交流道的车全部被他撞了。OK， 那如果说有类似这种，这个装置哈，那我想可以可以这个避免掉很多的悲剧的哈。OK 哈，所以科技其实我觉得很多地方其实都是哈，可以帮助我们在未来生活可能会更好了哈。那一样啊，工作也是一样哈，我们做这些事情是吧，避免什么，你之后还要做很多不必要的动作啊，检查。所以上个礼拜呢，重点就是什么，怎么去做表单。那我大概原则就由外而内，有没有，外而内，由左到右，有没有。然后再来就启动表单的方法，一个是什么 user phone one 点 show， 一个是当那个 workbook open 的时候，那我们去写什么 user phone one 点 show，那它会随着 Excel 打开的时候，那也自动帮我叫起来啊。所以类似像这个啦，有没有启动内容？因为我有写嘛，给它自动跳出来，就类似像这样的效果。然后呢，再来就是让使用者怎么样，可以输入。那输入的话，就一个萝卜一个坑啦啊。所以就是说呢，它输入完那一个，等于是前面四个栏位哈，是透过这四个输入到这边来。后面这三个栏位呢是自动带出来，然后并且做几个防呆动作，包含就一定要输入，你现在输入嘛，请输入姓名，一定要输入哈、哦。如果没有输入的话呢，那他不让你输。另外的话就是说，防止他输入什么，比如说这边他又输入这个 AA， 那当然他会检查出来，这个一定要输入嘛，这个一定要输入哈、哦。比如说其中有一个输入错误的格式的话，那按新增他一定会出现错误。好，有没有？哎，请，有没有？而且检查出来游标放在这边，把它清掉，有没有？然后输入正确，那、你也不能输入大于100小于0都不行。好、哦，检查出来，哎，这个不对哦，有没有？请输入0到100之间的错误，这个资料，然后呢，输入到这边来啊。最后的话呢，我们以前会按新增，不过习惯会输入到这边按 Enter， 那我也把资料什么输入到这边，然后自动再把这边资料清空。游标再放回来 ，OK，Enter、okay, 一下，有没有？就这样，好、哦，然后又回来了，然后并且帮我把框线给画上来，好、哦，其实我觉得这个完整性其实已经还蛮高的，好、哦，那、最后的话哦，有没有？还讲一个蛮重要的，就是说呢，你这边资料呢，如果假设要偷改，它没办法改，为什么？因为在那个校阅里面哈、哦，有一个叫保护工作表。我已经保护了，你如果要取消的话，一定要密码。那如果他不知道密码，当然没办法改编号。那所以呢，我们可以透过什么？透过程式里面哈、哦，增加两行程式就好了。开头写什么？什么 active sheet 就是目前的这个工作表，点 unprotect 啊、哦，然后 protect 的话呢，哈，把密码刮胡里面放，我是放1234了哈、哦，然后。在最后执行完，再把它 protect 起来，哎，这样就 OK 了哈。那另外当然呢，我们也担心一个问题，就是那个他知道，如果他看得懂 VBA 程式的话，那他也就知道我的这个保护的密码，所以怎么办呢？这边可能 VBA 怎么样？哎，要把它保护起来，有没有？所以哦，特别注意哦，如果将来哈、哦，还有啦，就是你们写好了以后，你们如果越写越多的话，啊，当然这就是你的智慧财产权嘛。OK， 所以如果你不希望让别人看到你到底写什么的话 ，OK， 那当然这个地方哈、哦，
就必须怎么做一些保护。我讲过了，按右键嘛，好像那个 VBA 的 project 属性，好、哦、，OK， 那就把它锁起来。那这边如果打开的话，它会有密码。那如果你输入错误，那当然没办法看到。那如果你要把它看到的话，一定要输入正确密码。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看到模组、表单，好有没有？然后其他的东西都在这里。啊，其实这个可以收折的哦，也就是你如果有些用不到，你可以把它什么收起来没关系。OK， 那就看到主要是模组跟表单。OK， 大概是这样子。好、哦。那至于那个详细的细节部分哈、哦，这个影片都在这里啊、哦，应该清单还蛮清楚的，一到八啊、哦，所以如果你哪个部分不太熟的话，回去再复习吧。OK 哈、哦，那这东西其实最重要就是要实做了哈、哦，反正你就找个机会把它用在你工作上面看看，反正多用几次哦，你会越来越熟悉。那、啊、另外的话，如果现在没有机会用没关系，不过你要记得哦，把这些东西哦。整个过程流程恐怕把它，记下来哦，好，不然下一次如果要用的话，你又忘记了。像这东西其实说真的哈、哦，一堂课哈、哦，三个小时把它讲完，其实是相当紧凑的啦。OK， 有的时候其实我是觉得啊，如果可以多一点时间哦，应该可以两次上课慢慢讲。不过我们没有那么多时间嘛，有没有？你看我们今天已经，对我们已经第五周了。对，我们还剩下五六七，哎，对，已经剩四次而已嘛。OK， 所以哦，我会希望每一次上课啊都很紧凑哦，所以总共八段影片，回去的话呢，请各位哈、哦、自行再复习一下。啊，另外的话呢，相关的资料呢，在云端白板里面的这个什么逻辑函数，哦、啊，其实这边就有一个设计表单的说明，那所有的程式都在这个上面。OK 哈、哦。那我是建议啦，如果你将来还会想要用到的话，你可以把它备份下来了哦。这个备份的方法哦，其实就是直接什么，从这边有个下载 ，OK， 你就可以把这个云端上面的资料可以把它下载一下。不过上课不要上课下载了，我怕到时候每个人都下载会塞车哈，因为上面东西其实还蛮多的。哦、啊，你下载的话，它会是一个压缩档 ，OK 哈、哦，避免说将来。当然，上完课之后，这个连接或许都还会在一段时间，但是不会永久都在。哦，跟各位讲一下，因为有些同学数年之后才想到他要用，数年之后呢，就问我说：“老师，那个连接怎么不见？然后那连接里面的东西怎么哪个东西不见了？”应该没有提供这么久的保护吧？哈、哦，对。一般你买家电保护一年，大概就差不多过。哦，没有，有些。现在好像冷气比较拼的，现在冷气我看压缩机十年保护哦，十年嘛，对哈，然后什么全机七年保护，哇，现在冷气是有了，不过我们这不是家电、哦、，OK， 我只是，而且说真的，这种上课没有保护的吧，对不对哈？你上不会是你自己的事情吧 ？OK 哈，所以我只是尽量啦，因为我是站在不一样的角度啦，我是希望说你们学了就会这样子。OK 哈，那我也不怕你们学会 ，OK 哈，不怕你们听，就怕你们不想听，好 OK 不想学 ，OK 哈，好，我角度不太一样啦 ，OK， 好，那今天的话呢，再来哈，我们今天的话呢，就要继续来看那个日期时间的这个部分，哦，就程式码在这里，那里面最重要的部分的话，请各位先开启那个范例的档案，就这个日期时间哈。那里面的话呢，当然第一个哈，其实我们最重要是要做出一个年历啦。这个年历的话呢，哈，我希望呢，可以快速的把一整年年历啊，通通做出来。好，那将来呢，如果我希望输入1月1号的某一年的第一天的话，它会自动全部帮我把那一整年的全部年历都做出来。OK， 好啊，当然你可以用函数。你也可以用 VBA， 那 VBA 甚至可以做更多，就是说呢，哈，做完之后底下还可以插入空白列，然后你比如说你要做 schedule 有没有？哎，哪一天？哎，那就可以用这个方式来完成。好，啊，待会的话，请各位哈，第一步先做什么？了解几件事情啊。第一个哦，各位发现哈，这个地方呢，虽然我们输入的哈是这样的格式，有没有？所以啊，在 Excel 里面输入日期的话。基本上哦，一定是年月日中间加斜线，对，然后呢，一定是西元年为主
因为这个是美国人设计的，但是如果说因为我们要符合我们地区性的需求，所以你会发现这边会长得不一样。那为什么长不一样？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格式的关系。格式哦，那格式其实就表面上看起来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把输入的日期变成这样的格式，第一个是民国年，第二个斜线要改成点。 第三个的话就是说那个个位数字，如果就是一位数的话呢，前面要补零，两位数当然就维持，最后的话呢加上刮弧周期，这要怎么做 ？OK 哈，也许可以试试看嘛。其实最大的关键哦就是格式，按右键储存格格式 ，OK 哈。那另外哦，其实日期，你会发现就这个格式了哈。 那日期啊，其实最麻烦的地方哦，因为它这个一个资料里面哦，其实至少哈，它放了三个讯息，年月日。那如果说你要把它取出来的话，还会有不同的，一定要有特殊的方法，你不能单独把它拿出来哈。那计算的时候也要个别拿出来才能计算，所以这部分的话哦，比较麻烦的地方哦，也就是如何计算年月日。 当然，计算天数比较简单，但是计算月跟年会比较麻烦，尤其是月，因为月的话有28天、29天、30天、31天嘛，那年的话呢，有365天，还有366天，因为闰年嘛，对不对 ？OK， 所以呢，我们要怎么样做出我们要的这个日期计算？那当然，第一个我们先切到 today 好了，好。 那这边的话，首先的话，我们先了解一个函数叫 today。那插入函数的话呢，也许你可以找到那个日期时间啊，找到 today 啦。那顾名思义嘛 ，today 就是什么？帮我把今天的日期丢到这边来，按确定。它不需要任何的参数，所以直接空白就可以了。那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它就长这样，有没有？它就是年月日 ，OK。 另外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用另外一个函数啊，就日期时间里面啊，还有一个所谓的 now 的部分的话，按确定，那你再按确定之后的话，你会发现呢，结果会一模一样。那有哪些地方不一样？其实最大的差异在哪里？时间嘛。那所以你可以什么？把它选起来，按滑鼠右键，储存个格式。你可以什么？再把它加上时间好了。如果我把它改成这一个，有那个年月日，又有时分，没有秒。 按确定，那你会发现哦，today 的话呢，它是到凌晨的12点 a.m. 为止，但是呢 ，now 的话呢，还会帮你去取得这台电脑的时间，到秒了时间，因为这个地方我们没有秒的格式，所以它没有出现，那另外还有个讯息哦，如果你可以把这个，那到底想说日期在 Excel 里面它怎么储存的，特别是哦，关键来了，按右滑鼠右键。 我储存的格式，假如我把它改为通用的话，通用格式其实意思应该是说我把它恢复成原始资料，也就是在 Excel 里面呢，完全没有做任何格式下它是什么状态，所以按确定哦，你会发现哦，也就是说呢，在 Excel 里面它的日期还有时间它的在储存在 Excel 内部哦。 它是把它当成一个数字来看待，那你会想说，数字，但数字 today 的话是整数 ，now 的话又有小数点，有没有？那这个数字怎么来的？其实根据官方说法它是跟1900年的1月1号相比较之下，那也就是1900年1月，它就把它当一就对了，第一天。 一直到今天为止，总共经过了这么多天，44,041天，就这么多天。OK， 所以以后如果你要算那个日期的话，相差几天，你就互相减，把它改为通用就好了，就可以这样子。OK 那当然你可能同学会担心说，那这老师这数字会越来越大，大到无法放不下的状态。我想应该你不用担心啦，因为你会发现已经经过这么久。 才4万多而已嘛，有没有？1900年到现在几年了？现在2020嘛，120年才4万多，对不对？那你有生之年好了，你活100岁好了，要顶多也增加多少而已
增加四万好了，才八万，对不对？哈，够了，对，好，嗯，所以那是你不用担心的问题啦，哦，再经过一千年好了，一千年的，一千年也才40万吧，所以这个都不是问题 ，OK 哦。但是另外还有个部分就是说，哎，那为什么闹它要小数点？啊，跟各位讲哦，一天的话呢，就是一嘛，那一小时是多少？除以24嘛，所以是24分之1，对不对？24分之1，对不对？有没有24分之1？那如果分钟的话呢，再除以60，秒的话再除以60，所以除完之后啊，就有一堆的小数点。OK， 应该可以懂那意思吧？哈，所以哦，如果我今天呢，假如说日时间的话呢，比如说它零的话，哈，零的话应该是凌晨的12点。那如果每0.125的话，125的话，如果我这样哈往下，那往一直往下到1的话，这样会整除，因为刚好24就是二这个是24除以3的话啊 ，OK 啊，明白，跟着应该是一除以24啊，再乘以3的话，那就刚好是0.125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今天呢，每0.125哦，我把它格式哦，特别是我把它格式化成什么？格式化成时间的话，那我把它格式化成这个 AMPN 这个好了 ，OK， 好，确定。那各位可以看到了，零刚好就是12点。那因为哈、哦，0.125刚好就是24分之1再乘以3，刚好就是0.125，那就是刚好3点。所以一直到隔天的隔天的那个时候，明白哈？给大家这日期的大概的叙述。好，那假如我们回过头来，如果说我今天有个需求，我希望把它格式化成这样的话，民国年点，然后呢两码后面加周期的话，哎，这要怎么做哦？首先的话，第一个、哦、按右键出生的格式，记得、哦、把它改成什么日期。那因为呢，在我们这个版本，因为我们版本是繁体中文，所以特别是才会有中华民国历哦。所以如果你的电脑假如是英文版或者是其他语系版，那不会有这东西了哈、哦。OK， 所以我们把它改一下中华民国历。那可是问题来了，我如果要什么100，哎，应该是109，哎，那问题这边有没有这格式？没有嘛哈、哦。所以我们可以怎么样？如果没有这个格式的话哈、哦，最简单的方法你可以找一个接近的。然后再按下制定，制定有点像修改，它会帮你把它带过来，好、哦，所以如果说我今天要把它格式化怎么？一的话就年 ，M 的话呢哈、哦、就是月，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把斜线改成点的话，那把它怎么直接斜线 delete 掉，把它改成点就可以了。哎，可以，你会看上面的这个预览哈、哦，啊，另外的话呢，如果是个位数是要补零的话，你就直接在 M 前面加一个 M， 然后 DD 这样就可以了，啊、哦，不只是 Excel 哦，蛮多地方也都有类似的用法。那最后的话呢，还有什么？后面要刮胡加一个周期，那周期你不是自己打的哈、哦，特别说你可以加一个 A 就可以了，周期。啊，如果你要星期起的话啊，你就再加一个 A 就可以了，行吧，星期起。啊、哦，那如果说你等于三个 A 是周期。4个 A 是星期几？那5个 A 为什么？5个 A 也是一样，哦，星期几？哦，那按确定就可以了。所以改完之后就是我要的结果了。欸、有没有 ？OK 哈、哦，所以哦，民国年个位数字补零，后面加上啊，加上那个周期，我把它改一下，这个应该3个 A 好了哈、哦。OK， 按确定。好，那可能就有同学问说，那为什么知道啊周期是几个 A 啦？其实有个简单的方法，你可以按滑鼠右键啊，一样出现格式。其实呢，每个格式如果有些格式不存在，你可以修改之外啊，你还可以找类似的格式，比如说日期里面哈、啊，我们改回西历哈、啊，西历里面就有周期有没有？那实际上你把它按制定，这边的话哈、啊，哎就会有什么？AAA 嘛，那你主要是看那个中括弧后面跟分号前面，那你可以把这个东西放到我们要的格式的后面哦，那就会做出我们要的结果了。OK 哈、哦，那另外呢，如果哈、哦、我要呈现这个 today OK， 但是那我希望后面还要再加上10分秒，
上午下午的话，哎，那怎么做？其实有个简单的方法，跟我刚刚讲一样，一，你先找到一个类似的一个格式，哎，比如说我今天希望这个格式我要，那再来的话，你可以什么，把这个格式切到次第，然后呢，把这个格式分号跟那个什么呢，跟中括弧这个中间的东西把它复制，复制之后的话，哦，你就直接放到这边来，放到这个格式有没有？再把它贴到哪里呢？贴到这个后面空一格，然后把它贴上，有没有？那按确定，你会发现哦，那宽度不足嘛，把它拉宽一点点，哎，这样就出来，有没有？十分秒上午下午马上就出现了。OK 哈，哦，所以请各位稍微了解一下哦，大概几个重点：一，这边用 today， 这边用 now； 二的话呢，哈，你可以再稍微了解一下通用格式哈。第三个的话呢，请你把这个里面的格式哈，变成我们这个年历啊范例档里面要的这个结果哦。OK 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哈。